这是来自 Steam 上的一款免费游戏，它需要他的药，一通报警电话将你派遣去了一栋公寓。当你迈进公寓的那一刻，你发现这里的气氛很不对劲，你要给他最后一副药，他需要他的药。游戏的起因是啥呀？我为啥给他药呢？反正我是没明白，但是就是这个特别好评啊，我就觉得这个游戏呀的确实有点东西。那么在评论中，玩家为啥要这么夸自己呢？那咱们就先进入游戏吧。在游戏的主页面中，以红色为主的画面上还有一只这应该是一个看上去被鸟控制的人类，还有这个选择时候的音乐啊。好家伙，这阴间气息差点没让我窒息了。游戏就这么毫无征兆的开始了，要不看简介啊，我甚至都不知道我操作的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。但是不得不说啊，这游戏的恐怖氛围营造的还可以。按照惯例，我们首先要按照顺序来搜刮房子。第一间屋子是一间浴室，里面我们拿到了一个破旧的鞋子。第二间屋子应该是这个客厅，里面我们拿到了漂白剂。集齐任意2种道具后就往前走，你就会遇到一个合成台，把你刚得到的这俩合成后就会得到一个红色的药剂，现在就可以去找他了。文字里的他到底是谁呢？是你吗？显然不是，因为你是个哑巴。旁边这扇门非常的诡异，它不是普通的门，而是一扇监狱的门。进入后里面漆黑一片，然后我们就见到了主页上面那个鸟头人身的怪物了。把红色药剂给他注射后，他就变成了一只鸟，然后我们就达成了一个有益的结局。没错，我还真没想到它竟然还不止一个结局。对于游戏的剧情，在里面其实有提到，那就是隐藏在房间各个角落的日志。在日志1中有提到，它也就是刚才那个鸟人怪物，钻研鸟类已经是走火入魔了。你不管跟他讨论什么，最后都会绕到鸟类的问题。你劝他也不听，那就只能由他自己解决他自己的问题了。日志2，他缺失的自我意识终于达到了顶峰，他对鸟儿的嫉妒非常的强烈，以至于他决定去做一只鸟，但是所有人都知道这是不可能实现的。我还在尽力的阻止他。日志3，显然写这个日志的人失败了，现在他开始着手研究基因编辑，也就是说把人类变成鸟类。日志4，血清他是做出来了，但是产生了不良反应本以为可以让他明白他做的这一切都是错的，最后他还是没有醒过来。昨天我给他的最后一剂药物，但是他听说他只需要再多一剂药物就可以了，而这药物需要其他人制作给他了。日志我估计应该就是监狱旁边这个人写的，而这个实验变成鸟类是否成功呢，全都取决于我们给他合成什么药物。游戏中的3个房间一共有4个道具，药剂只能是2个物品合成，那么这也就是一共有6个结局。有益的结局也就是刚才那个，我们把它变成鸟了，完成了他的心愿。后面还有变大的，成了精神病的，瞬间理智的，变成人的，嗝屁了的，结局全都达成后就啥都没了。所以游戏到底是表达了个什么呀？可能太深奥，我有点懵逼。反正警察合成啥游记就是啥结局。玩了15分钟，我也是终于知道为啥玩家这么夸自己了。作为免费游戏大家随便吧。如果你是真的闲出屁的话呢，可以试一试。那么这款他需要他的药就到这里了。我是老杨厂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。